做演员不简单，记者张玉小强北京报道。下个月大家就会看到萧敬腾的最新专辑了。那昨天呢，他也来到了台北为某动画片做宣传，并且呢化身为漫画中的男主角，弹奏了古典乐曲，而且在现场还秀了一段贝多芬交响乐曲的指挥，真是迷倒全场。萧敬腾化身漫画《交响情人梦》的男主角，现场弹奏古典乐，他优雅的模样令在场的粉丝着迷不已。一问之下才知道，原来他弹的不是什么经典名曲，而是萧王子本人的即兴创作。他们说是要搭配这个，就是要有一点古典。那我想了一下，就跑了一些音阶，那就是跟古典有点关系。其实一直都有兴趣，就很想把古典学好，因为把古典学好跟即兴的一些流行乐学好是不一样的。之前专辑里面也有一些古典的东西。弹完钢琴，萧王子还来一段指挥秀，感觉真的有练过。其实我很紧张啊，因为我真的不太会，因为我怕说，因为这个东西是非常专业的，那我来用的话，怕说会不专业。看萧敬腾仿佛男主角上身，不知爱干净的他是否受得了像漫画女主角那样邋遢的女生。如果我接受这个女友，当然整洁这部分他一定要学习啊。会骂他不干净。而被誉为金曲奖风向球的十大优良专辑暨单曲奖日前公布入选名单，可惜的是萧敬腾双双落榜，而接下来音乐界一年一度的盛事金曲奖就要公布入围名单了，不知他是否会紧张呢？紧张。萧敬腾今天很优雅哦。王迎兰，欧阳中，台北。